准备开机。360。内置。360。内置。为了做对比啊，我还是用我的笔记本内置的麦克风来试试看啊。如果 Insta360连这个都干不过的话，那你就边儿凉快去吧。现在这段声音是把我新买的 Insta360 Wave 放在了一个合理的距离，但是也是非常有优势的这样的一个距离啊，大概也就是半米，收录的我的声音。果然呢，这个任何的麦克风产品还是比不过我们的当家花旦啊，舒尔 MV7， 听一下音质应该立竿见影了啊。所以我现在尝试着把距离拉近，这个基本上已经近到完全跟它的产品优势不成正比的一个距离了。我们看看这样怎么样。现在我仍然是用 Insta360 Wave 进行的录音，但是我已经往后退了，并且我的这个嘴啊也不一直朝着同一个方向，我一直在扭头，然后制造出一些噪音，整理一下这些地上的盒子，然后再往后退。现在的距离大概是2米多3米的样子啊，跟它声称的5米呢，其实还远远没有到，只不过想让大家听一下这个效果到底怎么样啊。我回来了，关机。